大家好，前段时间跟大家分享的这颗盆栽的番茄呢，现在长势非常的旺盛了。就是由于它长势太旺盛，所以说呢需要的养分非常的多，所以这期打算给它用上我特制的一碗促生长肥料。我这碗特制的促生长肥料呢，就是丙肥水。这个丙肥水它里面的各种营养元素非常的丰富，但是我们使用这种丙肥水之前呢，一定要给它做发酵分解处理。我采用的方法呢，就是用一份丙肥两份水，然后呢再给它加入复合原液，大概50毫升。像我这么大一碗的话呢，就是用50毫升的复合原液。因为这种复合原液里面它含有大量的乳酸菌还有酵母菌，可以快速的分解丙肥中的一些营养元素。那么我们兑好水加入复合原液之后，先给它静置2到3天，等它完全的充分分解出来。大家看到没有，像这种呢分解的就比较好了。我们使用的时候呢，只需要用上半勺，然后兑上500毫升的清水，搅拌均匀之后直接就可以给它浇灌了。像这种长势旺盛的番茄呢，我们可以5天或者7天给它浇灌一次。因为这种丙肥呢，在植物的生长期是非常适合使用的，尤其是喜欢大水大肥的植物。那如果说大家没有这种丙肥的话，也可以改用这种发酵好的芝麻丙肥。这种芝麻丙肥比普通的丙肥还要好，因为它里面的蝇苔素含量会更加的丰富。蝇苔素是可以促进植物长更多的新芽的，那么新芽越多，后期挂果就会越多。所以说我们养护番茄在生长期一定要补充一些肥效好的肥料。好了，这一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